请你们两党拿出牛肉来，起码你们是有什么牛肉？我坦白讲，这个动长，这个是同理心的问题的哈。那台湾是民主社会哈，这个政党的一个竞争哈，这个当然这个是反映民意嘛哈，这个无可厚非。就不要讲台湾，你讲中国大陆了，在两会在开会，你看他们的国家领导人、领导干部。最重要是这个社会稳定、社会和谐，三千这个物价的这个问题，一下免税，免税物价的这个问题是他们在整个施政报告里面的一个核心呢。啊，结果你看我们政府到底是在干什么？油还是继续涨啊？这个台糖要不是群起哗然、舆论反弹，这个台糖还带头打涨哎。所以我觉得是说，这个是反映一个心态的一个问题嘛。你是不是把过去古人所在讲的“民胞物语”是没有站在这个我们过去常常在讲这种中下阶层、中南部中小企业，你只要按照主计处这种五分位的这种民众，哦，最下阶层，这个物价，哎，泡米起我，或对你来讲，起作这呢？其实啊，因为我们自己在媒体工作，知道这个问题的严重性，比你们是居庙堂之上啊。但是我讲，你们难道把我们画当马尔东花吗？我每次只要政论节目结尾，一定谈动涨、谈物价、谈民生，为什么要谈？大家最关心的啊，这个问题大。